还是因为的 I90都是在五大湖下面，所以它这个只要有 lake effect 的时阵，那个雪的像安那样。我们第一次看到他说那个 ban， 我想起来他是说 commercial vehicle ban， 他说那种拖车大台都不能走了。啊，可是到这边是完全都不让你开。他刚刚是因为不能开，所以只好下来才。对，它就关起来了。他就关起来了。他刚刚上来就说 I90 57号就要出口了。这里57要出口。他没有说都可以知道。没有，他就说一整个都进去Pennsylvania都关了。这样子哦。没有了。他说 I90 在 PA。一直到 PA 都关，所以这个雪一直到你的 PA 都这样下。整条路都是下的。我们只要走完这一段就可以接到86就是横的像90一样那种高速公路就比较好。对，就直接到那里了嘛。你会接到那个279，就是你们那一条那个。还好你吃饱了。我1月1号。现在没吃饱，如果要厨房，我那里住的有厨房吗？你这还要开很久才会到。大多啊，就是可惜无甲迄个打到招呼这样子。我有问伊了。对啊，你就说那个里面什么啊？那个查某的，他是那个，他人伊即马凉啊，拢叫少年的来打头阵啊，伊。他老婆都下午才来。对啊。他比你们老哈。差不多的感觉，老一点点而已，没有说很多。对，直走。只要有看到那个 track 都还可以，没关系。他只要不要开太快就好了。前面那已经slow down了。哇，他就打滑了，他现在就已经开始 spin 了。
哎。